全网最全成人咳嗽攻略，找到80%咳嗽的原因。成人咳嗽该吃什么药？什么样的咳嗽用镇咳药、消炎药？什么样的咳嗽需要应用糖皮质激素、支气管舒张剂？今天一个视频讲清楚。我们为什么咳嗽？怎么办？今天视频的依据主要来源于这篇文章，点赞收藏不迷路。咳嗽是我们呼吸科门诊来就诊最多的一个症状，也是最让人讨厌的。虽然我们知道咳嗽是人体一个保护性反射，可以咳出异物和痰液，降低我们肺部感染的风险，但较长时间剧烈的咳嗽会让我们咳得肚子肌肉疼、胸疼、骨头疼，甚至骨折，咳成气胸，咳得声音嘶哑，咳得晚上睡不成觉。我们为什么会咳嗽？分析咳嗽的病因，我们首先要知道咳嗽的分类。咳嗽时间小于3周，我们叫急性咳嗽；咳嗽持续3到8周，叫做亚急性咳嗽；咳嗽持续时间超过8周，我们就叫慢性咳嗽了。咳嗽时间的长短对我们确定咳嗽的病因很有帮助。小于3周的急性咳嗽多见于急性的呼吸道病毒感染，比如最近肆虐的流感病毒，也有小部分细菌、支原体、衣原体等感染，如普通感冒、急性支气管炎、急性鼻炎。如果除了咳嗽还有鼻塞、流脓涕等症状，要考虑急性鼻窦炎的可能。如果咳嗽伴有声音嘶哑，要考虑急性喉炎。急性咳嗽也可能是更严重疾病的首发信号，如肺炎、呼吸慢病如慢阻肺、哮喘等急性发作，甚至心衰早期也会表现为急性咳嗽。3到8周的亚急性咳嗽病因里最常见的是感染后咳嗽，以前也叫感冒后咳嗽，占了1/3到2/3。感染后咳嗽的定义是呼吸道感染急性期症状，比如发烧、嗓子疼、流鼻涕等消失后，咳嗽很长时间好不了，持续3到8周，去拍胸片或者肺 CT 没有明显异常，排除了咳嗽变异性哮喘等其他疾病后，要考虑这个诊断。另外，细菌性鼻窦炎也会持续很长时间，成为亚急性咳嗽的病因，会有流脓鼻涕啊、头晕啊、头痛啊这些症状。它引起的咳嗽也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鼻窦不好引起的咳嗽嘛，做个鼻窦 CT 和鼻内镜就可以确诊。还有持续到这个时间段的夜间特别明显的干咳，一遇到冷空气、油烟咳得更明显，那肯定要考虑是不是存在咳嗽变异性哮喘。做肺通气功能正常的话，做个激发试验阳性，或者肺功能提示气道阻塞做舒张试验阳性，都可以基本诊断咳嗽变异性哮喘。做不了肺功能的话，呼出气样化氮检测值水平升高也提示咳嗽变异性哮喘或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可能性大。牵延性感染性支气管炎导致的亚急性咳嗽多见于婴幼儿，成人极偶尔会见到，不是亚急性咳嗽的常见病因。慢性咳嗽的定义是时间超过8周的咳嗽，去拍胸片或 CT 没有明显异常，同时排除了长期抽烟、服用普利类降压药等药物引起的咳嗽后，才考虑是我们这里说的慢性咳嗽。主要有5大原因，其中咳嗽变异性哮喘是最常见的，尤其是对雾化吸入糖皮质激素和支气管舒张剂效果好的咳嗽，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可能性最大。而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是因为鼻子鼻窦的毛病，分泌物倒流刺激咽喉引起，比如过敏性鼻炎、肠炎性鼻炎、真菌性鼻炎、慢性鼻窦炎等等，都会引起超过8周的慢性咳嗽。去鼻科看一下，做个鼻内镜、鼻窦 CT 等可以确诊。另外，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也是慢性咳嗽的常见原因之一，它是指气道丝酸性粒细胞浸润为特征的非哮喘性支气管炎，也是表现为刺激性的干咳，没有明显的夜间咳嗽的规律。肺功能激发试验和舒张试验都没有问题，这点和哮喘不一样。但是做诱导痰细胞学检查提示丝酸性粒细胞比例超过 2.5%。如果有胸骨后烧灼感、反酸、嗳气伴咳嗽，特别是进食或改变体位后加重的咳嗽，要高度怀疑胃食管反流性咳嗽，做24小时食管酸碱度测定可以确诊。如果您的慢性咳嗽做了肺功能、激发、舒张试验都正常，呼出气氧化氮检测也正常，鼻子鼻窦都没有问题，诱导痰丝酸性粒细胞检查也正常，甚至气管镜做了也没问题，也不考虑胃食管反流引起的咳嗽，但是有对某些食物或药物过敏史，去做皮肤点刺试验阳性，又或者采取 IgE 有点高，那要考虑变异性咳嗽的可能性大。这么多的咳嗽病因，它们的临床表现可能有一定重叠的地方，不能确定的一个原因就排除了其他的疾病。就像有咳嗽变异性哮喘的患者，可能因为肥胖，同时合并有胃食管反流的问题，一定要让医生结合您的病史、症状、体检和其他辅助检查，全面的判断才行。那各种各样的咳嗽怎么用药呢？医生得结合你咳嗽的持续时间、咳嗽的特点、诱发因素、进展情况、咳嗽的规律、伴随的症状，以及你的过敏史、家族史、环境因素等等来综合判断。如果是普
普通感冒引起的轻微咳嗽，多喝温水，不要吃辛辣刺激的食物，不需要特殊用药。如果咳嗽剧烈又没啥痰，可以适当应用右美沙芬等镇咳剂。有痰咳不出来，可以使用祛痰药物。伴哮喘急性发作、慢阻肺急性加重的咳嗽或支气管痉挛的成人急性气管支气管炎，可以使用支气管舒张剂如特布他林或支气管舒张剂联合激素吸入治疗。什么时候可以用抗生素？对于细菌性鼻窦炎、细菌性支气管炎、细菌性肺炎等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可以用抗生素来治疗感染，以此让咳嗽逐渐减轻，直到消失。怎么知道是不是细菌感染？当你去查外周血白细胞明显高于正常，出现流黄脓鼻涕、咳黄脓痰等情况，一般认为合并了细菌感染。当然，不同的细菌感染使用抗生素的种类、剂量和疗程都不太一样，要遵医嘱。如果是过敏鼻炎引起的咳嗽，我们需要使用鼻喷激素或抗组胺药控制鼻炎的症状来缓解咳嗽。咳嗽变异性哮喘引起的咳嗽，需要使用吸入的糖皮质激素和支气管舒张剂双联制剂来缓解咳嗽，疗程最少8周。感染后咳嗽一般为自限性，咳嗽顽固的时候可以短期应用镇咳药、抗组胺药加减充血剂或复方甲氧那明，又或者疏风仪肺止咳利咽的中药，这里不常规推荐使用抗生素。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要根据鼻炎类型选择鼻用糖皮质激素、抗组胺药等。慢性鼻窦炎患者急性加重时需要抗感染治疗、联合鼻用激素以及鼻腔冲洗等等。胃食管反流性咳嗽采用质子泵抑制剂如奥美拉唑进行强效抑酸和促胃动力如马丁啉治疗，疗程至少8周，同时需要结合生活方式调整，如抬高床头，避免睡前进食。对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和变异性咳嗽，首选都是吸入糖皮质激素治疗，疗程4到8周以上。另外，我以前也发视频讲过，在经过系统评估和针对上述病因的充分优化治疗后，仍然没有效果的慢性咳嗽，要考虑难治性慢性咳嗽的可能。其特征为咳嗽阈值很低，对讲话、气味等微弱刺激非常敏感。治疗可在专科医生指导下尝试神经调节剂，如加巴喷丁、普瑞巴林或语言病理治疗等。总结一下，成人咳嗽根据时间长短分为急性咳嗽、亚急性咳嗽、慢性咳嗽。急性咳嗽优先考虑病毒、细菌、支原体、衣原体等感染导致的感冒、支气管炎、肺炎、细菌性鼻窦炎等。亚急性咳嗽以感染后咳嗽为主，而慢性咳嗽主要有咳嗽变异性哮喘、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胃食管反流性咳嗽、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变异性咳嗽等原因，且两类病因有可能重叠，需要医生综合判断。咳嗽需要先结合咳嗽时长、特点、病史等判断病因，再针对性处理。急性咳嗽剧烈时可以使用镇咳药，咳痰不畅的时候可以使用祛痰药物。伴哮喘急性发作、慢阻肺急性加重的咳嗽或支气管痉挛的成人急性气管支气管炎，可以使用支气管舒张剂或支气管舒张剂联合激素吸入治疗。抗生素仅应用于细菌感染。感染后咳嗽如前所述，糖皮质激素可以应用于咳嗽变异性哮喘、丝酸粒细胞性支气管炎和变异性咳嗽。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主要治疗鼻部疾病，胃食管反流性咳嗽需要抑酸、促进胃动力和调整生活方式等治疗，而难治性慢性咳嗽需要在专科医生指导下诊断和特殊治疗。我是呼吸科李医生，若有不适请瞎就诊呐。